现在咱们试用六号模具，放到合适的位置，调整阻挡臂，阻挡臂的距离跟料的厚度要稍大一点，锁紧，根据材料选择合适的。磨什么块？阻挡块，插紧，现在就可以运行了。启动。复位。继续玩花，完成。各位，咱们逆着那个顺着光拍一下吧。你在那边，你试试感觉。